蜜汁鸡翅。用料准备：鸡翅两只，蒜五克，姜五克，料酒二十克，生抽十克，蜂蜜二十克。第一步，将鸡翅斜割几刀，背面用牙签扎几下，提前腌制更加入味。第二步，加入料酒和酱油，放几片姜与蒜片，腌制鸡翅三个小时。第三步，小火放入少量油，将鸡翅煎至两面金黄。第四步，将之前腌制的料倒入，加水没过鸡翅，中火15分钟，加入少量蜂蜜水，大火将汤汁收干即可。